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 N 与 LM 频道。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陈好球的演艺人生。咁今一集咧就继续讲啊陈好球演过啲咩电影嘅。1959年《天堂儿女》，陈好球饰演林亚晶。1959年《花开并蒂莲》，就饰演上官丽蓉。1959年《红孩儿水晶宫救母》。1959年《铁扇公主神火破天门》。1959年《桂枝告状》，陈好球饰演翠菊。1959年《女儿香》，陈好球饰演郡主。1959年《帝女花》，陈好球饰演周瑞兰。1959年《沉香扇》，陈好球饰演秋文。1960年《鸳鸯江遗恨》上集同埋下集。1960年《银龙太子斗八仙》，陈好球饰演小青。1960年《春灯会》，陈好球饰演常小庄。1960年《十大姐》，陈好球饰演大食懒欧尔允。1960年《忠孝相传并蒂花》，陈好球饰演胡姬。1960年《泪娉婷》的下集，陈好球饰演冷玉霞。1960年《翠楼春晓》，陈好球饰演兰香。1960年《血屋惊魂》，陈好球饰演马云仙。1960年《双孝子月宫救母》，陈好球饰演彩虹女。1960年《云台十八剑》，陈好球饰演白香影。跟住系1961年《紫母桥》上集同埋《紫母桥》下集，陈好球饰演万淑儿。1961年《天赐福星》，陈好球饰演迎春。1961年《儿女情深》，陈好球饰演余淑图。1961年《百战荣归迎彩凤》。1961年《历劫亲情》，陈好球饰演骆翠妍。1961年《余雁曲》。1961年《金大嫂》，陈好球饰演周丽红。1961年《偷香血债》，陈好球饰演方万玲。1961年《火网英雄传》，陈好球饰演郭金桥。1961年《皇城救母定江山》，陈好球饰演俊飞。1961年《五岳英雄传》，陈好球饰演独臂神尼朱长平。1961年《天山元女》，陈好球饰演金月闪。1961年《威震江湖八卦刀》。1961年《十年一觉扬州梦》。1961年《天下第一剑》上集，陈好球饰演八臂观音林巧儿。1961年《英雄肝胆美人心》，陈好球饰演郡主。1961年《古墓追魂剑》，陈好球饰演刘璇姑。1961年
先学神针的上集和续集，陈好球饰演李青鸾。61年十八追魂剑，61年武林十三剑的上集和下集，陈好球饰演女菩萨神尼沙哈洛。61年太太缉私团，陈好球饰演朱丽仪。61年三战定江山，陈好球饰演倪月英。61年梁红玉血战黄天荡，61年十三岁封王，61年花木兰，61年无敌杨家将，陈好球饰演白花公主。61年倩女情合上集，陈好球饰演穿额金刀金月梅。跟住是1962年双龙丹凤霸王刀，跟住的倩女情合大结局，陈好球就饰演金月梅。62年铁掌镇肝癌，陈好球饰演马珍珍。62年金牌计，陈好球饰演卢瑞英。62年福禄双星，陈好球饰演秋萍。62年沉冤得雪，陈好球饰演何小敏。62年大战四周城，陈好球饰演庞晶。62年女驸马金殿明渊，陈好球饰演平儿。62年一笑倾城，陈好球饰演冰女。62年先学神针大结局，陈好球饰演李青鸾。62年马骝精出世上集，陈好球饰演铁线公主。62年唐三藏取西经，陈剑影恩仇录，陈好球饰演巧儿。62年火龙怒吞双虎掌，62年黛玉葬花，62年凤国恩仇未了情，62年血洗爱河桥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陈好球的演艺人生，分享到呢度，暂时休息一下先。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陈好球的演艺人生。喜欢呢条片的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好，拜拜。